70岁的德国大爷已经有58年的切木头经验了。正如你所见，他正将木墩缓缓放入眼前这根竖起来的钢锯上面，接着木头就像是黄油一般被丝滑地切割了。可让人感到奇怪的是，他切木头的手法非常特别。去除木头多余的部分之后，原本粗壮的木桩竟只剩下中间的一丁点大。其实这正是他手艺的真正开始，没有图纸，也不用任何精雕工具。这块原本废旧的木墩，在被削去了大半部分后，在机器的沉稳运转中，逐渐显露了轮廓。3下5除2，一个造型别致的木凳就诞生了。在当地，他靠着这种手法养活了一家老小。看完，你觉得他的木凳怎么样呢？